拔的是不是很累啊、哦？累啊、哦，很累啊、哦！我们决定啊，要回去酒店休息啊。高兰，哇，哎，这什么香味？哟，大家早安！今天我们在台湾，这个天很早亮，对不对，张旭？哇，你看现在我们现在才几点啊？现在才七点多吧，七点半，那天就已经非常亮了。其实它六点的时候就已经是降亮了，但是我们以为是要已经要吃中午餐午餐了，结果才六点钟，所以现在我们就自己来走一下，来看一下早上的这个西门町是什么样的感觉。看一下，很多商店还没开，也没有什么人潮。哇，这里哇，早上是有车通了。哇，早上也不会算什么太多车啊。对面就是西门町夜市的其中一个入口。哇，太过早了，很多店没有开。不过我们发现这个小巷这里有店，我们进去看一下。哇，这边早餐有粥，有牛肉，拉面，啊，不过很多还是没有开，这个有开。点早餐不懂要讲点哦，不用紧。这个店哦，还有预备英文版本啊，专门给我们这种人看。够力啦！我们从这个小巷吃完一个早餐之后，走到入口，转个角才发现到这里有更多好吃的永和豆浆。哎呦，我们错过了。这个是大排长龙了，你看好多人都慕名跑过来这里吃，啊，但是我们现在已经很饱了，明天啊，明天还有机会，好，明天还有机会，好。早餐很多人在这边吃。这个很重要，这个单词一讲，这个一定要来，基本常识一定要有哦。哇，刚才你在那边讲解，对不对？哇，这边这样走就是到了这个警察局。这个在外面看就好，不要进去。这里是西门町的另外一个入口。走在他们的这个小巷，但是我们发现到他们的小巷非常的干净，有点像日本这样子哦。啊，虽然晚上 这条街都是摆夜市的，但是他们都打扫到很漂亮，很干净。哇，这个据说是台北第一间东基东基，很大间哦。上面是酒店。哇，前面有一个很特别的咖啡馆。啊，要喝咖啡不要进错哦，要进错的话，觉得走路痛痛的感觉了。OK， 现在是早上几点啊？现在是九点，我们已经整装待发，蓄意待发不是整装待发。我们现在去吃早餐，然后我们就去阳明山国家公园做拍包感谢的啊，这样子。我们就去阳明山国家公园 ，Let's go。
本来去阳明山国家公园之前，我们是想再买点早餐的，谁知道一路绕了30分钟的路都没找到适合吃的，结果我们就这样空肚子去下一个景点，而这也为今天的行程埋下了一颗炸弹。我们才踏几站火车而已，巴勒是不是很累哦？累哦，很累哦。我们决定了要回去酒店休息了。搞来，哇，哎，这什么香味？哇，这个打卡的 building， 没错啦。后来从网上得知了，这是台北表演艺术中心，也是全世界唯一圆球造型镜框式剧场设计。Okay, 我们现在等巴士去阳明山国家公园，我们要等，可以拍啊，这里大家都累了。 OK， 我们踏了40分钟的巴士，不是踏了，我们站了40分钟的巴士，我们来到这里啊，阳明山。哦，很饿，还要找东西吃点，不知道这边有没有东西吃了。巴士总站啊，这里啊，快点过去的话还有游泳池哦。OK， 我们要找巴士108号，我们去上个厕所先哦，里面应该有厕所。这里119是买的，不知道什么东西来的。你们拿这样子跟我讲没有的拍照。哇，用脚走的话应该脚会断掉。说真的，我们也不知道怎样走，我们就跟着当地的人，他们想这边下车，我们就跟着这边下车，就这样跟他们组队一起走呗。哦，还有的看什么蝴蝶。哇，再上的话就是很多雾了，天气会更凉。开始走之前，我们是没问带队的阿姨要走多远。开始走不久后，才得知要走2公里。Oh my god！ 哇 ，brother， 在马来西亚都没有什么运动哦，竟然跑来台湾爬山了，搞来！为国争光，这个是体力用光光。哇，我们走了将近1.8公里啊！走1.8公里，终于走到了。没错啦，感觉走了10天后已经体力透支了，而且当时早餐没吃饱，再加上搭巴士站了40多分钟，真的好累。过来看到眼前这一幕就 OK 了，给大家看。不知道大家觉得值不值得来？走1.8公里的路，然后里面没有东西吃。有啦，你肚子饿的话，随手扒一下那个草来吃 ，organic 的应该。哇，现在是26度。什么虫？什么获奖感言？什么虫来的？哦，现在声音蝉。哦，什么来的？是啊，走，你看一下。
阳明山其实很大，有很多打卡景点，但是我们不会走，所以我们就跟着当地人走，就走到这里来。走了1.8，很累哦。Francis 躺在柱子那边，我们走了1.8公里的路，然后走到进来这边没有东西吃，但是这里很多人可以自己带食物来野餐啊，在我们后面这边，哇，自己可以带食物来吃啊。天气算蛮凉爽，但是我们肚子真的有点饿。好，我们现在去竹子湖，看看那边的鱼可不可以捕上来，我们自己烧来吃。我们现在已经往回走了，因为我们发现里面没有太多东西看。我们觉得这个地方阳明山不太适合，如果你是背包客的话不太适合来，因为你不知道那个巴士会停在哪里，然后你也不知道那个要踩我脚，然后你不知道巴士停在哪里，你也不知道你要在哪里下车。我们本来想要看水牛，结果我们什么也没有看到啊，看到三个牛了，很累啊，这三个牛。哇，所以这个地方backpacker应该不是很适合来了。那牛物。OK， 所以我们再走回去，哇，还要走到1.2公里的路。OK， 加油。我们现在还有多少米？还有目前为止0.6，还有600米。OK， 我们已经饿到边了。还没有到的话，我们就随便扒一下那个叶子来吃啊。这个叶子应该是 organic 的。哇，我们终于走到了，走回来出口了。去上个厕所就下山找东西吃啊。OK， 下去的话我们就踏这个叫什么108的这个公交，踏下去就可以了。踏下去了之后要再去到什么湖啊？你不讲咩？这个直接下去那个中心了吧？我不懂，这些风也没听呼过啊。然后就去到那个中心之后，就踏那个红五的巴士就回市中心了。比较好吃这样的感觉。Medium small， OK OK OK。我这样吃就30块。我看起来真的比较好吃。139，130块，总之差不多30块。XL 呢就肯定值哦。好，我给你按喽。哇，吃一下台湾的 KFC， 有薄塔的，还有这种肉松的鸡肉。换这个水哦，只需要加1块钱，就是几毛钱而已。我换了，我很开心。本身看我的 size 换了之后，加1块钱拿邓小飞勾力。好啦，走了一整天，你吃有什么就吃吧。哦，他们没有辣椒酱，只有番茄酱。